润，沿着切的是有点外，往外张，这就像是。好，写这个时候要注意这个间隔距离哈。那通常在这一竖里面，这一个笔画通常会最重。然后这一横后面不粘，这一横粘不粘不一定，有时候会粘到，有时候不会粘到。那下面的王虽然是短横，我希望它写的有点略有粗细长的差距。好，不要因为短横、三横都写一样，那这样就觉得没有什么巧思啊。鱼的第一个撇是粗到细，写的比较平，比较平是因为下面还有一个良字，所以它必须要写的比较平。这不要写太宽了，因为旁边等一下有个鱼字，可以斜上去一点，点不要太长，因为等一下还有一个点呢、撇短，那可以长，然后中间横画偏细啊，横画偏细，竖画可以略粗，点右边点可以略大啊。鱼成笔画，第一横应该是斜的，圆进，然后往右下角斜，可以加一点粗细，粗到细。点有时候可以悬空哦，稍微若即若离。碎这个纸写扁一点呢、因为底下好多笔画，写扁一点，写瘦一点，底下还有一个横画。那这一个碎，这里有人有习惯勾哈，有的不会勾，不一定。然后碎的话，标准写法不是这样，这个是这是标准写法，以前的3点就好了。不过这标准写法这里还有一个撇啊，碎的话，因为弧度的关系，只好弯曲一点，跳上去，撇点这个点稍微往外一点，一短一长，稍微鼓起来，把它写结实。它可以分段写啊，它有时候会断的写，不一定是一气呵成的。啊，都是短横情况下，还是要分一点长长短短，别让人觉得一样。最后是圆进的，哦，圆进它笔画很快就收尖了，它下面不会拉太长哦。驴，延庆里的口啊，都收的非常的紧凑啊，让你觉得说，哦，这个伸出去往内缩的非常的紧张，不管你抬高或不抬高，往内都缩的非常的紧，所以看起来上宽下窄。挑的笔画还蛮多的，一般多的话可以稍微写瘦一点，瘦一点。注意起笔收笔啊，口一样向下收拢，然后看起来上宽下窄。好，那条的撇是比较直一点的直撇。好，注意这个图跟口的间隔距离，口还是收紧，啊，然后看起来比较紧凑。条羊的话，左边的这个部首都会下面这里稍微窄一点，好，这样才不会太挤。羊，它字还是一样，希望偏圆，这个字会斜上去。那斜上去是有目的性的哦，那个斜上去其实为了现在这一笔哦，就是所谓的斜的，然后横折钩哦，是为了这一笔。那它这个放射状通常要做得很准，间距要把它抓好。羊云第一横短横可以写小一点，竖往外，向内集中。这笔画它通常写得很重啊。那点呢，一般是说有点
左顾右盼那种姿态，笔断意连的感觉。那下面云呢的这两笔就要写得轻一点，一长一短，一短一长。然后这个可以写扁一点，往扁一点，这空隙才会短哦，才不会太大。点再压下来，月不要写太大，直一点。月不要写太大，是因为藤实在是笔画比较多啊。好，藤笔画比较多，所以会比较宽啊。但是因为它笔画多，这两横要瘦一点，因为底下还有一匹马，考虑那个马，所以下面的空间留多一点。瘦近，这个稍微开一点。啊，这里稍微有点距离哈，它有这匹马才挤得进来。马，那你要注意上面有间隔距离了，这里也是有间隔距离，间隔距离要差不多哈。好，它的点真的像牙齿一颗一颗，但是稍微有点流动感呢、藤志，它的短横有时写的哦是出道性，他喜欢写这样的笔画，偶尔为之也 OK 啊，不一定要每次短横都写瘦瘦的、短短的，未必的啊。这是短横，书画会略有圆劲感。好，志的话，撇，这一定是斜上去的啊，这样字才有姿态哈。斜上去的，再用最后这个捺将它压回，那这个字看起来就有动感。志，云腾志鱼这个加粗细不会很长啊，因为底下还有这个会写的比较宽鱼，然后中间不要漏掉，一定是圆劲，而且很重。那之前讲过点呐、可以有姿态，一般来说笔断一连。路上面这个鱼啊，就要写的真是扁，因为下面有个路字会更宽。所以有时候想好这一点点就好了，因为反正底下还有很多笔画。所以写字啊，那个偏旁会因为其他部分的笔画数不同而改变它的外形，都有点差距哦，不要一直乱套。粗到细，撇瘦劲。那呢？那它其实还是习惯，其实很挤的，它有时候还是会浑厚，硬把它挤进去。入口好，封好入结，突然这个都会逆回来，变成这个样子。但是写的这样子看起来笔哦是有扭转的感觉哈、哦。它的点写的比较无趣啊，有时候写的比较平铺直叙，跟欧阳询差很多，欧阳询比较精彩。好，总要找个地方种一下。它竖画有时候有弧度啊、哦，不是想象中很硬，很硬是欧阳询。那这个这里加一点粗细。口的讲过了，都是要收紧的，上宽下窄，把它收好。刚才的节写的比较重，有时候就可以趁机再写一个轻瘦的，这样子人家看起来就会觉得你的字不是只有吃肥。因为颜真卿在写的时候，很多人都把它写的吃肥肥，因为每个笔画都好肥。可是仔细看字帖，好像未必如此。它是有重的，像这是重的，那也有轻的啊，又是有轻的。这个点通常会偏上面一点哦，这样有像中间集中的效果。双跟路有点像，不过上面这个横画把它写粗到细。那上面的鱼啊，有点像，就是写的比较短啊，跟那云不一样，云就写的比较长，主要是上下剩余的
笔画数不一样，所以香粗到细。那撇记有时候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直。香，好，它的横画有时候有收笔，有时候变成尖尖的，哦，不一定。尖，那铺开，送到底。尖短横可以短一点，略长。竖画粗到细，点两个，对，两个要笔短一点。最后这个最长的可以加上一点粗细，后面可以重一点。生，生，粗到细。虽然笔画少，也未必一定要写粗哈，这没有一定。通常这里不会伸很长啊，这里它通常缩的短短，跟那个九成宫不一样，它还是比较偏方一点。生，力，力笔画多，不用担心哦，不要写太小，很多人都把它写太小。这里本来有一点哦，但眼真卿没写，你就不用了。挺直，底下路要维持一点紧凑，所以不要写太宽。这边点，然后这边因为这边没笔画了，所以这边可以用捺来送出，让它看起来比较有姿态。金冲丽水，这边可以受劲，挺进，撇碰到它以后拉开，送出。好，水，玉，玉，颜真卿写的比较扁，正一点，有点弧度。左边伸长，右边略短一点。短一点是因为等下再点这个点，这样就可以压下来。粗是这里面最重的笔画，那这不要都是粗的，还是可以容许有瘦的。最后这一笔再压下来，这一笔也会比较重。坤上面的山啊，写扁一点，因为底下还有很多，还有一个坤字要塞进去，坤也要写扁一点。上下叠嘛，自然会扁一点。然后细到粗，然后到细，坤。刚，坤跟刚都有山，所以这两个山最好稍微有点差距哈，不然人家会觉得你写的都没有变化。那这里我写开一点，那角度大一点，粗细不太一样。好，点向中间集中，细的。注意间距，左边右边的间距。刚。